在。这边纸片山上，前段时间小文来捡旧，不是看到有一些那个小白鸡嘛？走，我们上去看看，看还在不在。来到山上竟然已经枯掉了叶子，所以找不着挖掉了。但是这一片了嘛是被人家挖过的，我们来挖挖看看，给挖得着。看看这个小，哦，是这样的。这个就是了，同学们看看，这个就是小白鸡的叶子。看这个，看，我是一个。我那也可以一点。嗯。哦。哦，哪长一个？哇。让你看。我去找。这个，这个还大。哇，这小片有好多。哇，这个好大。只挖得着这几个，实在是太难挖了，因为看不见苗。等到爱一年还是要，有苗的时候就赶紧来挖。回家了，不挖了。好了，感谢朋友们的点赞和关注，这期视频小文就先分享到这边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